这陈鸭子炒这个鸡蛋好啊。妈，还有酱豆菌，你炒酱豆菌吃。啊。这个墨鱼干炒这个红丝干干好啊。反正这个羊肝人家也下饭。啊。这个红丝干干泡成美啊。咱说的。咱炒的好吃啊。
这黄酒都来了。妈，你看这酒咋样？酒好啊。这没啥饿了，同院活美很。这你把麦芽糖都熬好了。都好了。妈，你尝个这，这味道咋样？这味道好，这跟你外婆那个时候俺熬吃着。有我外婆好吗？也跟得上你外婆这。
就是包饺子吃。脸上下雨，就是捡了点兑软吧。昨天包饺子没呀？有点羡慕吃了啊。想吃噻。给妈喝点枫糖水。你咋把枫糖都割了？啊，早去割了一些。你看这沙琪玛做咋样？你这沙琪玛做好很啊。味道还行啊。喝点枫糖水是好的。
实在又走过把米饭了。有段时间没吃了，刚好泡了点酸菜，说走一顿吧。酸菜走过把米饭没了。那好吃啊。这有弄的豆豉啊。都是吃完了，我说又走点儿。你看这味儿咋样？没很啊。你看好吃啊？没很。炒肉吃嘛。哎呀，这就我自己炒吧。好。
你这酸辣粉美很呐。这都是我手工做的，磨了不少红薯粉呢。你还能搓凉粉？2次料得搓成凉粉是。搓凉粉也能。是吧？你这个米团都搁完了。妈，你看这个米团干，真好吃。这个酸酸甜甜美很呢。
孙子，你走的啥蛮真香的嘞？妈，这走的板栗饼，你尝下。这板栗饼熟的很啊。刚才烤的，你多吃几个吗？啊。嗯。